这次的成语故事又讲一个成语，乍寒乍暖。这个乍寒乍暖呢，来自于宋人的一首诗《黄公渡》，他在《道问集市》里面写了这样一句话：半诗半情梅雨道，乍寒乍暖麦秋天。它指的就是在这个秋天的这个环境里面，有时候来了一场雨，有的地方走着走着又放晴了，有些地方下完一场雨，那个地方就湿漉漉，走到晴的地方就很干爽，在湿漉漉的地方就会感觉到一种寒凉，在干燥的地方又感觉到一种暖和，这就是秋天，麦秋天，麦收过来，这就是一首诗，这就是乍寒乍暖。那么在李清照的一首词叫《声声慢》，在这首词里面他就这样子写的：寻寻觅觅，冷冷清清，凄凄惨惨戚戚，乍暖还寒食，最难将息。他就讲的乍寒乍暖这个状态，而这个乍寒乍暖呢，通常很多时候都是描述开春的时候，尤其是在北方冰雪融化的时候，太阳一出来很暖和，但太阳一收之后，地底下的那种冰水释放，或者是不叫释放，叫吸收这种白天的暖气，那又来一场寒冷。那么有时候在这个环节里面，秋天和春天，一个寒流接着一个寒流过来，寒流走了又回暖，寒流来了又来一场冰冷，这就是乍寒乍暖啊，这个成语故事乍寒乍暖就是这样子的来历。那么这次呢，我们慢慢又解释一个字，寒和暖。而在解释这个字之前呢，我怕忘了，又继续学做造句。我们同学们特别是经常要做功课，乍暖乍寒。那么现在秋天到了，很快也会再来一层冷空气，在乍暖乍寒的时候，我们要关心小孩和家里的小孩和老人，让他们要及时添减衣物，暖的时候减衣，冷的时候加衣，尤其是老人小孩啊，在乍暖乍寒的时候特别注意添减衣服很容易做这个句子，容易造这个句子完了之后就讲这个寒和暖。这个寒也是在一个房子里面，这个棉这个棉不是棉，在棉里面草堆，一堆草里面他站着一个人，下面凡是这种状态呢，就表示冰凉的，比如说这个冰字，比如说冬天的冬字，
比如说现在这个寒字还有冷两点水，它都表示一种冰冻的状态啊，都是表示一种冰冻的状态，就是这样的状态啊，两点水都是表示冷寒冷的地方。在房间里面即使铺了草以前保温了，用这些草干草铺在地上它会保温的，但是由于地底下那个土堆下面的那些还有一些水汽在那里，这种去到半夜这种寒凉往上走啊，这就是寒啊，铺着草人在上面，很象形的这个字哈、啊，这个字那么写下来，它真是一个象形字啊，这就是寒。好了，下面讲一讲这个暖。这个暖呢，其实它最圆啊，这个圆，比如说我们是支援的圆，借用了这个读音，加了一只手。这个圆字它是什么意思呢？上面一只手。左手下面有一只手，右手啊，这是右字，这是我们都知道这是爪子，这个爪子就是我们的左手，左手这是右手啊，这两个字都用的是这个右，这是凡是有这个右字就是跟我们的右手有关，这个爪就是我们的左手。通常它在我们的汉字结构里面哈，在这两个表述，左手向上下，右手向上拿东西，啊，这里面抓着一样东西，啊，里面抓着一样东西，两只手，其实它在这个过程当中就告诉我们，两只手不是在争一样东西，而是捧着一样东西，这就是圆了。而这个圆的过程当中就是很小心，这是一块宝物，比如说我们拿这个花瓶啊，很值钱很宝贵的花瓶啊，古董，我们用两只手捧着它，这就是圆啊，如果我这只手两只手还不够，再请多一只手过来哈、啊、这就是手字啊，这是手字，再请多一只手过来，这就是圆了啊，这是现在的圆啊，很好玩的啊。如果同样这个圆字，如果旁边加个这不是王，这是玉，宝玉的玉啊，凡是黄字旁它都是玉，宝玉来的啊。这个呢圆告诉我们啊，我们手捧的这块宝玉不圆啊。那么暖呢，它其实在这个环境里面手拿着这些冰冷的东西啊，在尤其是在天冷的时候，这只手恐怕我们会冻得会僵硬。在日照底下，我们拿着这个手拿着这块东西可以持久一点，因为它暖了，太阳出来照着我们手拿着这个东西，这是暖。啊，当然现在我们的暖呢就变成添加多一件衣服上去，天冷的时候添加多一件衣服上去取暖，或者回到家里面现在放暖气了，放热气我们取暖，这个暖字就是这样子过来的。好了，这是我们的成语故事乍寒乍暖就介绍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